每一人拢会参加，就会找伊个借书安尼。对我来讲，我就想要加了解金门，我就对啊。抓好爱抓一队，袂使抓一只。少年就是，阮就是爱带，就是爱加拼，然后爱拼，互人看有。金门有战地风景，有丰富的生态甲自然，除了历史，才有一群少年人要互金门展现出无共的面貌。经过一些较好的修缮的方法，住喺老厝内底的人，会使过得更较舒适。823炮战的时候，所有少年人拢厝外拍拼，就袂使互因继续安尼做工课。这是阮想要去改变一寡代志。因为青春，所以有梦。每礼拜三暗时10点，青春，咱的梦。